大家好，我是老宋。今天老宋要从东京市内的池袋站出发，乘坐西武铁道最棒的特急列车 La View 号，前往埼玉县的致富。西武铁道的 La View 号列车是由知名设计师妹岛和世设计的特急列车，于2019年投入使用。它以流线型银灰外观和超大景观窗为特色，主打舒适和观景体验。大家如果来坐的话呢，尽量可以选1号车厢，它的人会比较少一些，空间会大一些，但是通常就会很快就卖完了。周末出行的人也是挺多的，应该很多游客吧。La View 号列车运行于东京池袋和致富之间，是欣赏沿途自然风光的理想选择。其名声代表了奢华、快速与观景。还有一个技巧要告诉大家，在选座的时候啊，一定要选这个是旁边是大窗子的，而不要选是那个窗子连接处的地方，视野就会受限。到横濑站下车，然后呢，这辆车下一站就到七五致富终点站了。因为今天要去的是长径，所以呢，在这一站换乘另外一个地方的铁路，还挺快的，大概70分钟吧，70多分钟就到这边了。周末果然出行的人很多，长径站到了，大概1个半小时多一点吧。光出站就得排一会儿，人真的很多。哦，长径站到了，这站还挺古旧风的，感觉有一些叶子已经红了。左边的话呢，其实就是他们那个河的地方，然后呢可以坐船。右边就是宝登山神社，爬山的地方。打算先去山上看看，然后等一下中午回来，天气暖和点再去坐船。其实车站前面有那个接驳的巴士，如果说去坐缆车的话，但是还是要稍微等一会儿。其实走一走也不远，顺便散散步就过去了。路边还有卖柚子的，柚子一袋100块钱，倒是还挺便宜的。这边才是到神社的山脚下了，人还不少。从这个角度看起来，还是有很多叶子已经红了啊，包括银杏叶，黄色的还挺显眼的。宝登山神社跟致富神社和三丰神社并称为致富3大神社。然后传说古时候日本武尊登山的时候遇到了山火，然后巨犬一条大狗出现，把火灭了，所以呢也被称为火指神社。参道前这边还有一些卖小东西的店，然后包括吃的。现在已经到橘子的季节了，很多卖橘子的，然后还有日本常见的那种烤年糕。先到神社看一下，然后对面是坐缆车的地方，登山。
神社的对面，这里是登山缆车的入口。怎么这路看起来有点像进山的感觉？成人单程的700，往返的是1200。那基本上是15分钟一趟吧，人还是真的挺多的，可能这辆车刚好坐满。交換いたしますが、交換するところがちょうど中間となっております。已经到山顶了，其实挺快的，大概就2分钟的时间吧。哇，这上面的话，真的是视野非常好，底下小镇，在山间的小镇，站周围看起来倒没什么，安静的休息的地方。不过今天云真的漂亮，好像还可以往里面再走的。宝登山神社奥宫，可以顺着这山顶的步道散散步。里面应该有一个神社奥宫。这边好像味增比较有名，什么都是味增的。这里有叫味增 potato， 味增的薯条。不管真是春夏秋冬都是冰淇淋，大家都喜欢吃这种甜筒冰淇淋。买了一个味增的 potato 尝一下，结果本来以为是薯条，但其实它这是一个薯块吧。像是把土豆切了之后呢，炸成天妇罗的这种样子，然后上面撒的味增酱。它这种是甜的味增，然后里面呢是土豆切成一半，中间挺软的，外面是裹了一层酥皮。这个味增有点甜辣的感觉，我不是特别喜欢这个酱的味道。这还是要走一段路的，缓坡的爬山道。然后旁边还有腊梅园，但是现在好像都没开。难得有看到腊梅。宝登山倒是这次支付旅行特别喜欢的一个地方，山上整体都很开阔，步道也很规整，很方便观景或徒步。山上有大片的腊梅园，据说真正开放的时候，一整片的黄色，非常壮观。可以一路顺着腊梅园中间的小路往上走，途中可以看到有很多已经开放的梅花，倒是没费多少功夫就能爬到山顶。这里的确是比东京人常去的高尾山要感觉舒服得多。虽然没有高尾山整修的那么好，但这里更有在林间树下野餐的氛围。大片的草坪和树荫，也会有错落有致的空地，无论是跟朋友聊天，还是放眼远眺山下，都是自有一种轻松自在的舒适。哇，这边的这个风景和光线真的特别漂亮。刚刚那个宝登山的奥宫，就是他们很多的神社都会就是奥的话就是里面的意思，所以就是有一个前面的这个殿，然后呢更深处的殿就叫奥宫。奥宫的这个房子就很小。从那个缆车上下来的话，大家注意，它有免费的接驳巴士，直接可以送到车站，就不用再走这段路了，还挺方便的。站前这边其实有一条商店街，打算在这儿逛一下，然后吃点东西。
好大的酱油鲜贝啊，跟脸一样大。果然现在午餐时间人还挺多的，这店里都已经坐满了，卖荞麦面。日本基本上这种小镇什么的，一般吃的就是荞麦面、乌冬面，然后要不就是天妇罗，大概也就是这些东西。每家都是很多人。安原县产的富士市，跟富士山一样的，挺大的，特别大。这还有卖花生的，其实挺少见的，平时很少在日本看到卖花生的。很多店都开始排队了，人真的多。因为估计秋季赏红叶，差不多也就这一两个礼拜了，过了的话，估计这边人就少了。当地的名产味增的关东煮，一根100块，还挺便宜的。它就是那个蒟蒻蘸了味增酱的蒟蒻。我觉得它这个味增比刚刚那个好，但是他们这边的味增也是偏甜的口味儿，但是比刚刚那个好吃一点。点了一个这个定时的套餐，它是当地比较有名的一个叫萨克西纳的东西，就类似于中文的雪菜吧，我觉得雪菜的饭，然后呢配的是热的荞麦面。比雪菜肉丝的雪菜稍微的酸那么一点，挺好吃的。我觉得重点是它这个米特别好，米的口感特别好，所以就整个吃起来很香，嚼起来特别香。这个汤看起来好像是酱油汤底，但是其实吃起来挺清淡的，特别鲜。我越吃觉得这饭真的特别好吃，这个饭真的很好吃，我觉得大家就有机会来尝一下，我特别喜欢，挺少吃到的口感。这个就是那个夏克西纳。其实我不太确定是不是雪菜，但味道口味跟雪菜真的一样。一般都这种腌的酸菜的样子，感觉还挺受欢迎的，很多人都在买。再往里面走，应该就是坐船的地方了。哎，不知道这边有没有卖票的？刚忘记在入口那儿买票了。很多人在这儿已经开始排队坐船了，这边很多人在这儿观赏。其实不坐船也可以，可以在这儿走一走。坐船的人真的是挺多的。慢慢起风了，还稍微有点冷。哦，船回来了。等了半个多小时，终于可以上船了。今天人真的是很多，而且现在才2点，就已经挺冷的了。现在温度降得挺快的，4点多估计天就黑了。还有很多人在等，今天真的是很多。说是像大象的岩石，根本看不出来像大象。哇，这边浪大了，哇，真的有水出来，所以他给的这个透明的塑料布可以挡起来。
哇哇！看起来这水量应该不是很大，老感觉这很快船要触到底了。啊，它这边水量又大了一些了，就稍微平静一些。到了这边好像还有车，坐船的人这边有车，送回车站吧，应该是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然后这车又把坐船的乘客送回到车站了，这边到车站了。哇，怎么今天真的是人好多啊！哦，这还是在买坐船的船票的地方，很多人还在这儿排队，真是人多啊！站台上也很多人，今天哪儿都是很多人。今天在日本看到了东南亚的突突车，这还挺有意思的。又回到车站了，下午还是很多人。这天怎么突然间变得有点冷了？顺着铁道往前走，这边还有一个红叶的公园，也算是长津地区比较有名的一个景点吧。打算去那边看一下，沿途的这风景都还挺不错的，还有一片竹林，些小花小草什么的之类的。晚上的话好像还有点灯，所以晚上也挺漂亮的。一人100块。这边的水真的看起来还是挺清的，特别清澈。而且这条河其实就是东京都内流的荒川，它的上游的地方。荒川真的是非常的长，它的源流就在致富这边，一路流到东京了。对面那边其实也挺漂亮的，它应该是那种比较大的松树。
到致富站了，然后打算回东京之前，到致富这边来先泡个温泉。致富站前有一个挺好的、挺不错的温泉，很方便。然后呢，其实今天犯了一个错，这个是致富站，但是温泉是在西武致富站的。天已经暗下来了，现在得1.2公里走到西武致富那边去。大家到时候下车的时候看准站，它是到玉花田站下车，才是到西武致富，千万别到致富站下来了，不是一个站，离得还挺远的。下车的时候就说怎么一车人都没人下车，还想着说大家都去哪儿？大家都很清醒，只有我很糊涂。不过也好，顺便散散步，走一走，然后去泡个温泉。这个音乐声呢，就是告诉大家天色已晚，快点回家。各地的音乐还是会有点不太一样。这家店真达貌似很有名，这么晚了还有人在排队。有看到说是很有名。前头红灯笼的地方就是致富站了，其实西武致富站了。致富站的特点就是它在站前建了一个这样的很大的温泉，所以特别醒目。远处看的话，这个呢叫西武站前的纪之汤，还有纪念品商店什么的。平日的话是1100，然后休息日是1380，加一个租毛巾的话呢再加300，所以一共就1680。先泡完了再自助结账，整个环境还是挺大的。这边还有休息区。出来刚好吃点东西，正好是吃饭点儿，所以人特别多。这边有拉面，致富拉面，然后荞麦面、乌冬面，这个中午吃过了。这个是炸猪排，这就是烤肉的盖饭吧。这个应该是当地比较有名的味增的烤肉盖饭。日本很多这种车站的店，它都会卖酒，各种日本酒啊，或者一些当地的特产的啤酒、果酒之类的。当地的米酒1000块钱，可以喝3杯吧，1000块钱3杯，然后可以选3个自己喜欢的品尝一下。这应该是当地的特产的啤酒，他们自己产的啤酒。买了一个味增的猪肉盖饭，想说来就吃一个当地特色吧。人实在太多了，等了很长时间，20分钟吧，然后才好了。点的是这个他们经典的味增的烤猪肉盖饭，看起来不错，现烤的。这肉怎么感觉稍微有点焦，稍微有点烤过了，不过吃起来味道还行。它这个味增我觉得就没有那么甜。今天吃了3种不同的味增，我觉得这个还是比较一般常吃的那种味增的味道，比较咸香型的，我觉得挺好吃的。池袋特急的话是8点24，还有一班，现在是7点半左右，所以就打算坐一个个停的慢车，
7点55分到范能，再转车到池袋。西武致富站真的还是挺大的，我觉得这温泉贡献了很大，挺空的。从这最后一辆车上来，一个人都没有，完全是空的，大家都走了，大家都坐特急的车回去了。